婚姻好八幡宫腾冲妈祖前往鹿港天后宫，甲做进行活动。14号回銮途中，主驾伫咧保阳乡公所，信众虔诚参拜，阵容一年比一年盛大。较早咧在甘蔗糖厂小火车做起顶头的前导车，后头宝贝啊，讲着拍鼓，顶头真热烈。好八幡宫腾冲妈百里行卡山海回乡前往鹿港甲组进行活动，阵容庞大，信众虔诚参拜，阵容一年比一年盛大。鹿港天后宫嘛出动多规格迎接阵头，管理委员会干部前往迎接腾冲妈。甲咱腾龙德宫迄个四妈祖吼，两间妈祖，这个大金庙拢是行路团体大金妈祖庙啊，啊伫。龙德宫是为统落来，啊，咱后尾花园宫也是为咱分林啊，跨过浊水溪啊，两间宫啊，同款的日子，同款的时间，昨伫咱这个鹿港来烧花啊，同齐嘛来鹿港天后宫进香啊，今仔日要离开的时间啊，这马祖先生。我正灵感吼，我那卡同款的时间，啊，共同要来离开这个鹿港天后宫，啊，这会使讲世纪马祖的大回乡，啊，这是非常有意义，啊，希望咱马祖这个文化、马祖的慈悲，会当予咱带来咱啊台湾会当国泰民安，啊，社会祥和，啊，一切顺心，啊，民生大家拢总啊快乐。伫咧鹿港住一天了后，14号一透早，腾冲妈就按鹿港天后宫出发，登去虎尾，途中嘛来到保阳乡公所住家休困，嘛为旧历3月23妈祖生日，先带来一波烧妈祖的热潮。大山新闻林桂英综合采访报道。